谢谢蔡妈妈、文德大哥，感谢你呢，好歌声。掌声鼓励。这首真正好听嘞，轻松轻松啊。轻松轻松。安尼，敢若安尼小可牵一手，离别的时阵就目屎滴安尼。哪会遮紧着安尼？伊头前才有写，就这甲你这个粉红的长花衫，想到迄阵暝对无？嘿，是啊。甲你分开的这个暗暝，欢喜来开花。嘿。Open flower， 悲伤花谢，悲伤来写去，就是已经处理落去啊啦。了后时阵对无，就依依难舍嘛。这可能的时阵，原来有娶某的款。可能啊，无咱。踮在桥头离别迄个时阵，对无？春梦不再回来，怀念迄个街市，
纯情少女的啥，伊这个初恋暗暝。这首歌是文官唱的，这是咱文学老师写的啦。我这以早的人咧谈恋爱的时阵拢安尼。用情就足深的，这写甲真水啊，很好听。我拄则真认真看。大家拢总会去感受到啦。有一点啊，像这个酸念甜酸念甜，但是袂真粗鲁啦。8点，约会是8点。我已经该处理，袂使你讲啦。欠经啦，嘿人我想，你讲这约会拢总8点，还佫有一首歌是啊，8点10点跳破迄首。迄是无情的电影。电影票迄拢有时间的啊。好，来，拄则咱佫有秀英这梅山的陈大哥，感谢咱文德大哥、蔡妈妈，恁的掌声，谢谢咱酷酷姐，谢谢咱的米华姐啊哈，来。今仔安排歌曲哦，要来做准备出菜了。这歌单当做菜单啊！来，小姐，请你和我爱。小姐，请你和我爱，先生，人歹势在心内，有你在身边，我的心就充满着爱的光彩。有了你的爱，我一生就沉醉在爱的世界。好，谢谢。你这个小等下到合唱的时阵，这段你要正常唱。你我爱唱三度合音。你咬甲安尼，我大吉他都三度合音。有了你的爱来，有了你的爱，我一生就沉醉在爱的世界。三度合音。好，来。第2首歌曲哦，冷冷的心上人。冷冷的那一夜，使我想起那个初恋的人。好，他是我这一生最难忘的一个人。好的，冷冷的心上人。来，第3首歌曲哦，红甲黑的 blues。失去了一切的希望，沉沦在水边，想象的山无人影，滚滚救雨好。来，第4首歌曲安排是咱最后的火车站。红红色用水莲花，可惜见黄昏。好的，来，咱这个第5首歌曲是《梦心肝想看卖》。情有本，谁人了解？情怎甲哭出来？来，第6首歌曲哦，粉红色的摇带。为什么？先给。为什么我有时唱出这条歌？为什么伊就是讨厌这条歌？好的。粉红色的摇带。今仔最后一首就是咱的心碎，陈雷的哦，陈雷的哈。风吹微微，也无论绵绵，今夜又是冷叽叽。一个人有一罐酒，有多一暝啦，我无需要人来安慰。好的，来
来，这首吼，拢总都是有7首歌曲，要来甲咱观众朋友来做互动咯吼。靠咱头前的专线电话哈，832631783217。第八卦关系，加一个控诉的可以。喂，你好，嗨，叶大哥，嗨，欢迎小朋友。哎，叶大哥好哈，欢迎你今仔要听倒一首啊？第六首粉红色的花有大。哦，来，这是咱的叶大哥吼，给你做安排哈。好，平安快乐，谢谢。嗨，金锁大哥好。嗨，最后的会吃啥？啊，你好。最好，好，来，谢谢咱的金锁大哥哦，谢谢。喂，你好。喂，嗨，蔡妈妈。蔡妈妈好，哎，今天要听倒一首？第4首。第4首啊，哦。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喂，你好。喂，迄个。红甲乌的布鲁斯。安尼哦，哦，来，哦，这是咱的蔡大哥哦，哈，好，给你下开，好，好。喂，你好，林太太好。哎，你好，我林小姐、江林先生两位再讲美女午安。好。啊，我甲点一条最后的火车站。安尼哦，哦，给你下开哈。好，谢谢你，感谢，谢谢。来哦，小姐姐。你好。2号。2号呀。好，给你下开哈。冷冷的那一夜，吴大哥好。吴大哥，你今仔要听倒一首？粉红色的大。粉红色的摇大对响。哦，好 ，OK，好，谢谢，好，拜拜，好。明子姐姐。明子姐姐好，你好，啊这样，来今仔我物件有收到吼，啊我知，谢谢，啊好你等我一下哦，我来一下，来要听倒一首，喂倒一首，第2首呀哦，是我相信那个好我知，我就点第2条。 OK， 谢谢你哈，感谢感谢，最难忘的一来姚大哥好，我听最后的火车站。哦好第4首。最后的 OK， 来，谢谢咱姚大哥哦，嘿，谢谢你，谢谢姚大哥，哈，来，观众朋友吼，啊，咱若讲有甲工龄甲芳龄加油的人，咱往往伫咧拜6礼拜时阵，拜6若出会，都爱甲拜1才会到。礼拜4啊无，礼拜4连迄只猫拢休困呢，吼，啊，所以讲吼，就是拜1才会到啊，吼，啊，谢谢你们呐，工龄甲芳龄呢，会足认真来做咧节目，啊，互咱观众朋友安尼会介意嘿，谢谢。喂，嗨，喂，好，好，嘿，你蔡大姐呢？哈，来，蔡大姐哦，你今天想要听倒一首？听第2首。冷冷的那一夜，是我想起那个初恋的人。嗨，喂，你好，粉红色的花大。好啦，你就看，好啦，粉红色的花大，好啦，感谢空空大哥哈。哎，来，月儿阿姨好。你好，阿姨哦，两位好。你今天想要听倒一首啊？第5。请你往心肝上细心歌买。我来下台哈。好，就不会搞唱呀。阿姨啊，没啦，不会这样子。没啦，那较侪人点咱就先唱嘛，好不好？嘛是要照规矩来啊。OK， 谢谢哈。好，来，这是安尼啦。系。点歌的时阵对无，就是讲，哎，今日磁场有几个人甲咱共款的，哦，足拄好的拄去点着吼，拢共首歌，叫做共鸣。嘿，像最后火车站，即摆就4个人插电嘛。对。迄一定先唱的嘛，吼。这国语的这个台语的金曲啦。对啦，来哦，雅丽姐姐。我雅丽，我要听心碎。心碎哦，哦好，这首歌嘛赞啦。好 ，OK。好，来王大姐好。欢迎小姐，你今天这套也太漂亮啊！谢谢。很特殊呢，那个江敏这套衣服很好看。我要
我要那个指那个昂高欧的布鲁斯。哦吼，给你下非常的开。谢谢哦。好，感谢王大姐哈，拜拜好，拜拜。来，尤大嫂哈，大哥，哎，你好，哎，我跟小姐请你我爱。小姐，好，谢谢。请你和我好，给你下开哈。OK， 好。先生，人歹势在心内。你会去背啦？你一定爱安尼，安尼个头摇者摇者不是啊，迄啊，查某囡仔是较必死。人歹势在心内，按我来。有你在身边，我的心就充满着爱的光彩。迄情歌是不是？你爱有迄个好感佳仔觉啊！吼，好佳仔是要你做查甫。小姐，请你和我爱，真说人歹势在心内，对无？我来讲。好佳仔做查甫啊，我就晓安尼关袂掉。喂，静文大哥，静文大哥，你今日要听倒一首？第三首哦，哦啊，昂个哦好，啊我来下开哈，好，谢谢你，谢谢。来，你好，于大姐。哎呦，阿姐哦，嗨，你今日要听倒一首？最后的火车站。好，来，给你下开哈，好，嘿，安娜。好，我录这部回你哈，好，于大姐啊哈，好，回电哦。我只有这热情啊，什么热情？好，我的热情。查甫囡仔先讲人巧。玉霜姐，你好，大云方面你好。玉霜姐，你今日想要听倒一首？我要听第6条的《温人节有大》。哦，给你下开哈。好 ，OK， 好，谢谢您啦，好，拜拜。喂，你好，满岛的刘太太。我的第三首。第三首哦。第三首昂一二不认识。OK， 好的，谢谢。哎，移民大哥。哎，我明少年你好。嗨。我咧点第4首的最后的尾车。哎，好，来，好，给你下开哈。谢谢。好，这是咱移民大哥啦吼。伊这首歌真正较侪人点啊。红色用虽然好，可惜今老师，这首歌嘛足久的哦。最后火车站是毋较久啊哈。这歌。哎，王大姐。喂，好久没上啊，你足久无来呢？我最近无闲。安尼啊。哎，第6首。第6首。好，来给你下开哈。好，谢谢新郎哦。好，感谢。来，这是咱玻璃的吼，大玻璃。哎，即马即个时间会顺利啊，人客走去倒位去？那拢总同齐无线，电话歹去吗？喂。喂，杨太太。我们冷冷的心上人。冷冷的心上人。对啊。哦，好哦。他是我这一生最难忘的一个人。来，老师做准备哦，哈。我们那个最后的火车站，最后的火车站然后那个红甲乌的布鲁斯，该是安排第2首好吧？好，第3首则是我的粉红色的腰带。好，来第1首就是最后的火车站哦，冷冷的心上人第4首。好，做准备，谢谢。来，今天的节目是咱记得播歌声吼，来，咱即马导播还 OK 了哈。今麦要来安排这首歌曲叫做《最后的火车站》。这首歌曲有咱这个剑山大哥、蔡妈妈、林太太、姚大哥、于大姐、移民大哥所点，邀请全国好朋友共同欣赏收听《最后的火车站》，帮您献唱，谢谢。迄是喷射机。谢谢来哦，郭大哥、秀文姐、梅山陈先生、高勇刘大哥、酷酷姐，感谢您的掌声，谢谢。董先生，谢谢您。
王大姐，感谢787吴大哥帮救一枝姐姐，谢谢你，感谢咱的恩惠。是讲一个用的多情，谢谢我你们尤大哥、感谢国登大哥、文德大哥、永贵大哥，谢谢帮友的蔡先生，谢谢我们的林聪大哥，感谢您的掌声。谢谢在咱们欧大哥，感谢您默默的掌声哦。刷在抓你的掌声，谢谢，谢谢。来，老师来准备第2首歌曲，来，老师准备的时阵，帮您来进一段广告时间。来，谢谢。咱即摆甲咱介绍，就是咱即个早体康。早体康会使讲吼，即2个月内底真侪观众朋友甲咱主文交代，佮刷落食好，甲咱斗相报。佮倒来安怎？甲咱介绍，佮来注文第2届、第3届。咱的芳龄工林咧，甲咱介绍早体康，为什么有卫福部甲咱许可特殊的营养配方？因为咱平常时啊食袂到的，即内底都有啊。平常时啊有食，但是无法度吸收的，即内底嘛有。因为咱特殊甲你处理过，所以讲内底有钙。有矿物质，有维生素，所以讲，即满30几味的营养素，拢总伫内底。是啦。这甲你伫咧食一寡牛奶，甲你食一寡吼咧泡拉咧，吼一寡五谷杂粮、麦片，无共款。哦，迄等所以讲差足济。这叫做特殊的营养配方。哦，我相信讲真侪时代讲，哎哟，啊，我都安尼早起时啊，我嘛有爬开安尼泡者一罐，甲啉者安尼吼，当然。你若食了袂歹，你就搁继续食。但是你感觉讲，我都食食规桶食惯啊吼，无较赢呢，吼无感觉呢。安尼不妨观众朋友，你为今仔开始，你电话甲举开，甲买一组啊。芳龄甲恁介绍，卫福部甲恁许可特殊的营养配方，叫做早体康，甲你调整你的体质，好生饱，互你的吼，互你的消化系统的时阵加真顺，啊无吼，这肠啊腹内面的先拢流沫沫，堵掉咧啦。嘿，足侪时代讲，哎哟，我都一工就食这一束啦尔，食都堵，下昼食，甲暗时还搁咧堵呢，迄都是安怎？营养吸收歹，胃肠无好啦。咱即内底呢有济营养素，佮有一项
足够厉害，就会当帮助咱糖尿新陈代谢，搁说会当保护咱的肌肉，防止退化。真侪时代讲号做，哎哟，我的肌肉吼摇摇补去啊，尻川皮拢直直无肉去啊，迄坐便所吼，坐甲袂久通好出来呢。哈，腰腰酸吼，我咧讲吼，观众朋友，你甲食看卖啊，食了了后，互你安尼马上吸收啦，吼，来无来接者电话你好，喂，你好，喂。这徐妈妈，徐妈妈呢？你今仔有点歌呢？好，徐妈妈，嘿，你要找体康呀？王玲啊，好，你讲。爱听电话筒内面的声音。我叫第二届啊呢。你叫第二届吼？哎呀，我知影，你食走体康啊？徐妈妈，你走体康食了安怎？第二届啊呢。好，啊食了安怎？无啊，我食了好啊。安尼哦。我加2公斤啊呢。生肉吼，加2公斤啊，食这精神好。恭喜你哈，恭喜你啊吼，谢谢。安尼我，你今仔要搁爱你，好，我叫小姐来谢凯哈，好，谢谢，小姐该接落去。这款的做起来较食。食的会生肉哈，唔是生油呢。这袂肥哦，袂肥哦，会生肉的哦吼。来，即马甲咱身体用起来。来，时代咧问啊啦，讲做这是要安怎买啦？咱这呢一盒就是1300块，买2盒特别优惠就是2500块。是。但是公司即马再加送1盒，所以讲3箱。拢总才2500块，每一箱拢总是实的，每一包拢总有56公克，这毋是内底无迄个蓬松啊哈，真实胶，真材实料啦。对啊，所以讲你甲试看卖，毋捌买过，来甲买一组试看卖啊哈。08008558108518，谢谢。好，来感谢哈。哦，来哦，谢谢梅子姐姐哈。来哦，观众朋友啊，电话继续互恁卡。即马呢，互江林来唱歌。江林老师咧唱歌的时阵吼，方林就是线卡会甲恁做服务哦。来，这首歌曲叫做《红甲乌的布鲁斯》。红甲乌的布鲁斯呢，是咱的蔡大哥、王大姐、景文大哥、刘太太所点的。咱即马呢，互江林唱歌。线卡，如果你要爱我做。小姐甲转落去就可以啊，吼！来吼，观众朋友啊，恁即马若是吼，江林在咧唱歌的时阵，线卡我来甲恁斗接电话。如果新朋友的时阵，小姐甲恁接落去，来，小姐甲接落去哦，嘿，谢谢。来，无线。好，谢谢。来，谢谢哦。这首歌曲吼，观众朋友所点的吼，感谢咱拄则迪巴林大哥、于小姐、秀英姐啊，感谢阿朱阿姨咧，甲咱拍扑啊，来刷卡我做好不好？谢谢。无情的伊。谢谢秦鹏哥哥、玛丽姐、尤大哥、尤大嫂的掌声，谢谢刘太太，谢谢。
花洒谢分，完全无休困，夜总会的舞厅内面，不知伫袂遥远就如感是也有一个花事，暗阮的心内，暗阮的心内，又再寸土。我歌唱，总是无意义，无咱一道一直半困半天哭，流落的目屎，流落的目屎。无人知影。红与黑的 blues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咱今天再次邀请来青草达人黄教授来到现场。教授好。你好呀，大家好。教授，现代人吼，中风的啊，心肌梗塞的啊，包括讲安尼骹麻手臂的人，这么侪，哇，真正对饮食有关的呀。饮食对。譬如讲100个中风的，你甲看吼，有80个拢食油炒较济啦。所以讲，这饮食习惯啊，就会当影响到讲咱的身体状况咯。是。安尼，如果若是安尼来讲，敢有什么物件会当甲做改善呢？你譬如讲，这个油炒食伤济，中风不但咱对心脏吼，嘛影响到啊，会无力啦，会喘啦，心脏会加疼啦吼。所以我报咱这大哥大嫂吼，大家甲注意一下，就食这个西藏的红景天啦。红景天对，是这个只吼心脏有力，较袂安尼喘，袂安尼喘吼。你甲看，迄若要西藏游览佚佗，也迄个导游都拢叫你食迄个红景天，袂用啉的哦，用胶囊入起来，叫你甲食，食来甲佚佗，啊爬山，唔免行半路讲要昏的。就缺氧的问题啊。所以你甲看到西藏吼，遐个人吼，哇，你甲看。大家啊，拢袂缺氧，因都有咧食这个红景天啦。因咧外号做天树草，天树的青草啊，要互因咧，互因服用啊。所以遐人住遐悬啦，袂要缺氧啊。是啊，佮无一个心脏的问题，这就讲对心脏的啦。是。所以你若有缺氧啦，心脏若无力吼，你甲看迄像迄鱼啊咧饲鱼啊，你看鱼啊咧用碰扑啊，那个拍风呢，氧气啊，氧气啊，你若迄个莫大家关掉吼。唔免2点钟，迄鱼逐天嘛变多，所以你若袂使缺氧啊，缺氧伊头壳会痛，心脏无力，人的肾豆会疲劳啊，所以氧气啊足重要，所以要食红景天，绝对无唔对，就一杯着。你若是讲心脏真正都无力，像安尼加疼啦，喘袂起来啦，胃贴安尼胃骹只偏来啊，我甲你讲吼，佮加一个日本的Q10，还佫较好。
佮加上 Q10 系就好好。大家嘛知日本的 Q10 是专门咧食心脏病啊。是，即这公认的啦，大家拢知，大家拢知，嘿，即足好用的对吧？是。所以咱这大哥大嫂，若有心脏病、心脏会痛、心脏无力、喘气艰苦，哦，你个食红景天，佮加这个 Q10，哇，一杯一中的。是，啊，若讲安尼回炉回扣，骹会把手会比这。哦，这食红曲啊，嘿，安豆，安康，这两项啦。系啊，这两项你个食吼，好，然后就回扣回落的吼。会更硬化人啊，安冻冻安尼吼，啊，规个咧筋都拢会揪紧啊，拢慢活来啊，来注意呢。迄位啊，这镜头尾会麻吼，啊，骹底这镜头哪会麻？骹底麻擦擦吼，中风的前条要注意呢。迄然后吊着喙啊，目睭搓吼，一个一手呢，嘿啊，为啥双手安尼搓呢？你个喙拢做甲无半边咧。啊，个外路甲你晒出晒太阳啊。是啊，迄一个月3万呢。唔好啦，爸爸妈妈，若要3万吼，请人甲咱晒出晒太阳吼，3万块吼，爱起来保养咱的身体，出国佚佗才对。对啊，系啊，若中风吼，啊，实在人讲无自尊你啦。对啊，等于谢谢甲你落屎落尿的，你算有效呢。你若不效的哦，甲你当拖用弄去啊，存较济。无效啦，对啦，顾身体都足重要的。人生来身体健康哦，就是彩色的啦，顾用就对啊啦。对，所以讲顾健康就对啦。教授今仔日甲咱提供的就讲吼，纳豆、红曲、红景天加一个 Q10。哦，一杯一中的，这食会着吼。系，心脏病无你的份，是，中风嘛无你的份啦。一轮你嘛无你的份啦，嘿啦！哇，今仔真感谢教授提供这尔好啊，甲咱观众朋友做参考，好，感谢，谢谢，谢谢。谢谢，来，这拄则老师伫咧讲吼，咱若是有一寡都安尼血路循环无好啦，吼，会安尼按疼。甚至血路气路未顺，包括着影响着咱的心脏。嘿啊，会白白呢，会喘呢，迄爬一个楼梯间啊，尔讲安尼喘皮皮，一楼尔讲啊，休咧2届这啊。即摆会当改善呢。当然，吼，你拄食，咱拢食西药啦，吼啊，传统的心当然一寡像这药品，你若食了，吼，若有满意来讲，吼，当然继续。啊，若如果呢无呢，咱头拄教授直直咧讲啊，即摆现主是世界上界迄大的，吼，会当帮助的，对，搁而且是对着这个根本这个所在，足暗的呢，足定的呢，为什么？血路、血口、血垃圾、气路未通未顺，影响到像这个全身躯的，像这个气路未通啊，对啊，通则不疼，疼则不通，当然，所以。吼，啊无你今日走路喘皮皮，对，甚至有的时阵心脏微微震，对，这是为什么？咱咧坐咧车的时阵，引擎啊垃圾吼，啥物物件垃圾、乌油垃圾爱换，对，啊若无时候缩起来时候，做乌巴气道，哇，心脏嘛共款呢，吼，去缩起来时阵呢，系啊，这整个时候做咱个心脏叶瓣啊，怎开花去啦，吼，甚至怎岔断去啊，哦，系啊。这块的做这些爱注意。对，好，啊，伫遮呢，甲咱观众朋友做关心啦吼。如果你有专业问题，拄则老师伫咧讲的时阵，你就甲听看卖啊。其实呢，像讲伊拄则伫咧讲这4项，我感觉讲你拢会当做参考哦。谢谢。来，今晚我要来听歌哦，互恁来听这首方林来甲咱献唱。粉红色的腰带，这首是叶大哥、吴大哥、大炮主、空空大哥、玉双姐，咱的王大姐、大玻璃说。点的方林来甲咱献唱的粉红色的耳朵，谢谢。感谢林家库的王大姐，高雄的柯大哥，万华的高大姐，谢谢景文大哥，感谢玻璃王大姐，谢谢你。为什么关系唱出一条歌？为什么
哥，感谢咱的薛大哥，谢谢。为什么我有时一蕊像棉花？为什么伊一时土也像棉花？何必问我伫咧去安怎？总是去出来心情较快活，昏暗色的摇带。岳小姐，感谢咱邱爸爸你的掌声。为什么我已是这种的生活？为什么伊只是这种的生活？何必问我伫咧笑？总是笑出来心情较快活，昏暗色的摇带，地条我孤单。谢谢万华高大姐、中和玛丽，谢谢，感谢恁妈妈的掌声，感谢咱月霞姐姐，感谢咱的邱爸爸，感谢。听咱拄则老师咧唱迄首歌曲啊，吼，厝内底咱的时代，恁身体都爱顾好，啊，要顾身体呢，这上介好。咱这吼龟乳鸵鸟精内底有龟鹿，佮加上鸵鸟，内底佮有一项，其实吼，我喊你讲，佮有加一个 MSM， 啊，这呢拢总是要互咱即个会球软，会安怎，会顶，吼，顶无当紧的，毋则有力。该顶的顶，该抽的抽啦。对，你才行会远，才坐会久啦。对，正确。啊，若讲安尼，咱要出外的时阵，毋才有法度。甲人讲啊，无莫行真远啦，上无若行咧10外分啊，有法度。真侪时段讲，哎哟，我若要出门要行一块路，我都有困难的这。来，食咱这个龟乳鸵鸟精上介好哦。大家有咯。这吼真正是第一名的啦，观众朋友，人阮这无共款呢，阮这内底有专利证书的3国的专利，你阿爸外甲阮掀开就有，而且阮这60粒装的，佮有8倍浓缩，真紧吸收。这呢，因为这浓缩过用专利浓缩萃取的方式，所以讲食落去了后。真紧就互咱观众朋友来吸收，2-3天啊，你就明显人的精气神就会无共款啦哦。啊，观众朋友啊，你甲想讲嘛，这呢会当互咱呢毋免钻、毋免沉，吼，安尼一工甲食2粒了后，就有法度互咱的身体来勇行，精气神甲你听早好势，佮煞落你的目早甲你听早好势，遮尔好着。你只要电话甲敲通，阮的拢无较贵哈，这一组。2980块，会当买到3个月份，来会当买到3个月份哦。喂，你好，来哦，啊，我即摆来斗食吧，来哦，圣人大哥，谢谢。你要，嘿，你要爱啥？大组哦。来哦，无要紧，无我小姐甲你接落好不好？圣人大哥，等下甲你一个笑嘿。来，喂，你好，嘿嘿，你要爱啥？咱伫买时阵，你若只要大组吼，买到食的时阵对效果拢真好，吼。啊，尤其讲小弟所伫咧介绍，这是高倍数浓缩的。啊，这个而且呢，你甲拍开阿巴挂内面的时阵，有3张的这个保证书，吼，内面拢有教发票，吼，啊，做这公司的成就，这真好这个制度安尼。
加袂远，徛袂久是这个坐袂调，酸软袂记力的这款的组织。3工，互你明迄个感觉。啊，你若食这炒一压经过安尼吼，差不多食10工的时阵，哎哟，哪会差遮济啦？安尼。金凤姐，会记哩，食好倒收补就对。迄有咧倒的时阵都尿尿酸啦，拢退化去啊，吼。啊，像这乡亲好朋友，乡亲时代，你免烦恼哈，迄正常的，吼，迄正常的，迄毋是什么风水着、厝地着，吼。这有的是安怎嘞？是60外岁啊，啊，你都毋要咧甲保养啊。任何物件，包括咱人身体拢共款，你毋捌咧甲保养的时，伊就真正豆流失你的这个健康，互你看，吼。安尼有的是啊，艰苦啦，有的行袂行啦，安尼啊，钱存较济有路用无？无路用，吼。爱将这个身体甲顾好，咱家己生活才会轻松自在，叫做啥？叫做幸福，吼。今日时势先看着讲，时大人的身体已经70、80岁啊。啊，佫真健康安尼，伊看到嘛，才会放心，才会当拍拼伊的事业，吼。所以讲，这叫做呢，上下一致，吼，家和才会万事成啦。家和万事成，毋是讲你今日不时咧收买这款的做这，或者家不和咧，毋是啊。你若如果来讲就这个厝内面的时阵，吼，这个时大人辛苦病痛，吼，嘛变成嗰个健康的身体起一角，这嘛家不和。吼，伊即个解释就对，所以讲爱将就即个健康来甲伊找到转来，吼，安尼啊要亲像讲，逝世时阵安尼伫咧拼，吼，用心伫咧拼，嘛拼讲以后是阿公阿嬷，吼，甚至讲较好命，佫阿祖阿太啊，互伊欢喜啦，讲哦，你啊看阮这金孙，我即个囝的时阵呢，叫做光宗耀祖啦，吼。啊，所以讲，若做人逝世时，啊，听我咧介绍，龟乳鸵鸟精，甲摕汤食，吼，都专门食走路的啦，系啊，吼，即个互你走路先有困难的啦，吼，啊，都安尼吼，这边像这先退化啦，迄边啊哩落的啦，甚至讲你开过刀、动过手术啦，吼，啊，你本身有得甲食无？有得甲保养无？食这上好，啊是今日食止痛尔，食到尾啊，我咧讲。过2、3年，你嘛共款过开刀，即骹开了，为迄骹迄骹，安尼就对吼。因为做即个呢，咱的即个定骨吼，即个骨路的当中的时阵呢，这是全身躯的啦，吼，毋是今日讲即骹才有骨尔，规身躯的时阵对无吼，拢总像即个骨肉骨质吼，啊，来甲食身体当得到真好吼，真好即个照顾。来，电话即马共款甲阮卡哈。08008108100800815181，咱电话若个卡通，身体健康，互你起起落落会轻松会撩人的。要食上介好的，食这种有专利的，食这种8倍浓缩的，食咱这60粒装的，这一盒就是1个月份哦。080081080008005181，拄则有足侪人客种头一遍甲咱主文交代，咱的鸵鸟精的，谢谢阮阿梅姐哈，感谢您哈。来，谢谢咱的翁大哥，跟我先甲伊接开。来，山顶阁有3位人客，互恁豆豆等。放恁来到这电话，互咱嘛无法度，我即摆要来唱歌哈。小姐甲你接台，谢谢。谢谢。来，即马呢要互江林老师来唱歌者哦，吼，来唱这首叫做《冷冷的心上人》，秀气姐、米子姐、蔡大姐，咱的杨太太书店，帮你刷卡做服务，谢谢。耶耶耶耶！冷冷的那一夜，使我想起那个初恋的人，他是我这一生最难忘的一个人。冷冷的雨呀，冷冷的风，使我想起冷冷的情。故乡的夜来
安享你也痛苦，爱上你是我的错。想起那个初恋的人，他是我这一生最难忘的一个人。冷冷的雨呀，冷冷的风，使我想起冷冷的情。不想你也来，安详你也痛苦，爱上你是我的发梢。冷冷的雨呀，冷冷的风，使我想起冷冷的情。不想你也来，安详你也痛苦，爱上你是我的错。呀，冷冷的风，使我想起冷冷的情。不想你也来，安详你也痛苦，爱上你是我的错。广告时间到啊啦吼！啊，观众朋友，稍等咧，阮两个伫咧唱歌，阮即马要来唱一首或者小姐，请你互我。啊，但是呢，有真济啊，这即马线顶还佫有6位伫咧等吼。电话啊加两一时啊，吼啊，阮小姐呢会甲你接开，绝对会甲你接。若无，你佫聊较久诶，伊若是会甲你回电话。啊！如果你一定要找到工人甲帮人，你甲小姐讲就好。我等下落节目，马上甲恁回电话，安尼好无？好。起面开落摆。做要熟悉，实在不应该。我爱你在心内，也不敢讲出来，不敢予人知。想看卖，你想看卖，我对你怎样关怀？是你，我也不是你，我怎么了解？小姐，请你予我爱。有你在身边，我的心就充满了爱的光彩。有了你的爱，我一心就沉醉在爱的世界。起开落摆，当
看卖，我对你怎样关怀？你的心意，我也不是完全无了解。小姐，请你予我爱。有你在身边，我的心就充满了爱的光彩。有了你的爱，我一生就沉醉在爱的世界。有你在身边，我的心就充满了爱的光彩。有了你的爱，我一生就沉醉在爱的世界。谢谢，感谢咱观众朋友准时收看咱祈祷花花声的节目。咱录节目了后，工人方面继续给咱服务2点钟久的时间，也甲阮敲阮的头前的专线电话：0800-528-0800-815181，也有咱836317的电话，这是中华县市直播外县市的观